水东天意。齐武公选定良时吉日，李世民率领100万大军攻进太原晋阳宫，欲敌隋辽关神起地武文化节，当对武安王武文成都为天下地害。唐文理求斩去李二师3人进入内这个地间，起地武文化节无了铁甲禁军的包围。三杰各亮出宝刀宝剑，杀死禁军不计其数。汉兵愈来愈多，这个时阵的三杰渐撇为掩咯。另外这边真强的敌将因4人，特别守伫武文成都。回来呀！真不能避了大军的困境。4人在前进一段之际，李世民的大军冲入宫咯。两军接战，犹如排山倒海之势。大呀！你甲有弟兄哦，守伫干什啊？惊到武文成都了，也是武文化节何管参与我准担负责了。真强有弟兄决战武文成都了。总长官，黄金个财宝甲宽厚，对后门多走，走哪里去啊？哈！恁这班奸臣错管人命啊，不顾天下的安危，只顾黄金甲美女甲财宝尔尔。啊好啊，只要你活上久哦，天下就惨咯。抓起来啦！哎呀，赶紧的呀！刺客啊，刺客啊！抓起来啦！话嘛无甲转了。奸臣武文化节，你的罪恶定定塌塌，迄罪天不水土，你咪甲你牵，甲你咪动的哦。又话准他，你袂使随随便便牵死这个大罪犯呢。迄爱抓来叫真命天子李世民审判呢。啊对，赶紧抓来交兵主了。武文成都独战真强无敌勇。呀！打！3人力战所克，现在武文成都元气消失了。武文成都，你也应该俯首请降吧？哼，浑身脆骨，断然不能看腿。无爱着，打！武文成都当腿吊起来咯。当腿2粒交对的武文成都又跳出腰剑，真强无敌将输出精神杀手锏，人刷下边，打！湘南兵役用要害，头破骨裂。罪亏武文成都当场毙命咯。我用，我若唔相信，我有弟兄若杀你无死，我会自杀。万生不万死，将死给火化吧。哎呀！哦，迄个牛片吼，也来甲咱公主安尼领大兵啊，来攻开着这干兵了。吼，啊，做咱的成功了。啊，迄个奸臣武文化节我已经抓着啊啦，赶紧的来求见
速回主公吧。兵主公，汉军已经纳入，受惊的百姓也安顿好势，开国库3万两银以及5万石米，救济兵民以及这灾民以备用。将吴文化及带进来。金龙啊，我刺杀暴君杨广有功啊！吴文化及。你刺暴君杨帝杨广，非为天下之地宝，而是为私利篡夺帝位，自豪喜地。你甜蜜隋炀帝挑拨离间，将我父王调到长安，又派杨林、尚书陀新闻里征讨瓦岗，乃是调虎离山，引起战乱，以谋篡位。你危害忠良，危害天下，罪大恶极，我替天行道，以情以理依法将你判处极刑，我马分尸。众将官，将吴文化及押至矿场，宣布53日公开行刑，遵命啊！军师，真刑不知刑，有刑听刑。哦，莫讲个听刑啦，都免安尼叫名都，你叫我听狗琴啊，就好啊！你咧，恁哥哥都是国家的栋梁。甚至是我李家的大温公啊！公主何必客气呢？大家都是为天下之奋斗，不只是为李家之努力啊！世民感慨万千，以备酒食，赏罚3军之外，兄弟同欢畅饮吧！对了，大家努力哦，治间个安民啊啦吼！呀，主神兄弟3军，大家同乐畅饮，安尼嘛是可以了。我无看大汉呢，伊去倒位哦，我哪知影？有准达了，赶紧来找大汉。啊，大汉去变数啦。吼，你这个有准达得意忘形啦，安尼你就得一个上气啦。啊，莫甲我闹开啦，互相闹开求进步啦。啊，行啦。好，行就行呗。新宿堡立马随便，一个高兵人证探望罗城汽车原因以及机主罗通了。长安城被困，东宫李渊派人速骑咧讨救兵咯。李靖，伊讲得要在真命天子李世民的驾前公开比赛摆行，是。
真强有带信给你这个李药师吗？哦，你的信我已经看过了。你信中是讲你是女人，但无像女人；你毋是男人，又搁像男人。这种病，要叫我甲你医治，敢毋是？哼，你怎会可以甲传着我的秘密呢？我暂替。我要医治你的心病，让你归还正正确确的女人啊！李药师，你有这种的本领吗？你免惊，对我来吧。好。是女人，无像女人；不是男人，又像男人。哼，令我悔改啊！休念去，伊就是红福女，正正美丽姑娘，乃是我的未婚妻啊！伊特别认你为义兄，未知你愿意吗？啊？如果我愿意的话，就变成你的妻子咯，有何不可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有何不可？兄长，贤妹，兄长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罗成之妻月英，无成之子罗通，受了鲁大夫莫翠明当真强保护之下，得到平安。人间远远传来任一歌声。表哥，你也免难过，你也唔通悲伤。罗成
好养好节，招来顺心。我已经看开了，竟然上苍这样安排，我只好认命啦。我要全心全力教养我的囝儿罗通成人大汉。表现啊，如你再伤心，会影响我的勇气啦。月英，咱赶紧带罗通侄儿来长安城求见李公主好无？好啊，安尼好，赶紧去准备。知了。哼！对哦，你实在足不做人的啦，啊！阮二嫂啊，伫咧生气啊啦。哪会啦？讲生气啦，莫讲生气啦。大哥啊，赶紧安慰一下啊，安慰一下啊。啊，我知。你就一定讲迄个生气、受气，莫讲生气。讲生气就有正确啦。你讲的受气是方言啦，我这是国语啦。啊，安尼对，哈，你安尼甲我闹开，互相闹开求进步啦。大夫，咱陪月英甲罗通到太原来集好。你带我这个阿婆，安尼行斗阵，敢袂感觉真碍扰呢？哎呀，翠萍，我是非常爱你呢。我伫咧想吼，想讲得要到阮厝迄个大离开。应该啦。哎，较细声咧啦。哦，迄个人瘾无情，你看，哈，脱男衣换绿袍啦。啊，啥会？大毋是迄种人啦，扛伊扛变出答。水平啊，你拢无尊敬我，你哪通甲我献水配呢？你都无尊敬你的太太，我要如何尊敬你呢？咱夫妻吼，就是要相敬如宾才对。你应该安尼做事。我是咧甲你试探，讲笑的啦。我问你，假使你若入我的门，你要尊敬几个人呢？第一，尊敬我的宝宝；第二，尊敬我的姐姐；搁再来就是尊敬你啊！哦，安尼赞，安尼赞，安尼若家庭唔这圆满啊！家和万事成，因啊家乱就万事兴啊！对，你甲嫂啊吼，还甲地虎啊入去款款的，要来去见咱明主。是啊，恁两人呢？阮两个哦，踮着聊一时啊。知了。以我准办啦。安那？嚯，迄个武文成都死了后，我怎呢哦，甲列一个17条好汉的排行榜，你甲我看呢有适当啊，无适当？害我扛一扛，便知道。那安尼？咱大汉都立作上大声，哪会甲立啊？你唔知啦，迄是对死人成败呢。死人成败啊！死人成败，哎，但就武文成都这你也咧拜？你唔捌啦，迄下面哦，迄只细字你爱照看，看甲会清楚啦。好，我看卖。第一条好汉李元霸，12岁做赵王，担心父子沙场，连胜8阵，被5雷拍死。这个适当。第二条白元庆，12岁身为征部先锋，大胆警戒张国良，战胜3阵，被火烧死。第三条好汉罗成，19岁身强无敌，对主尽忠，对乡亲尽孝，对兄弟尽义。可怜，惨死我江这万老子。第四条王必当，26岁，对李密尽忠，孤军奋斗，上已死在万老子。第五条向发来，26岁，为人坦白义气，勇敢敌前，战死乱军林下。第六条五分条，30岁，父亲志孝，坚持抗暴，善于领军，战死万军刀下。第七条五天锡，29岁，对兄弟尽义，响应抗暴，努力不懈，惨死乱军之下。第八条魏文通，29岁，领军有方，不计极权，贯彻抗暴，
为正义牺牲。第9条先向信，28岁，所在忠义，好教英雄好汉，意志不坚，反背名誉，死在鬱地中的鞭下。第10条的好汉杨林啊，什么？这干王你讲了啥？你个继续咁样点落了，干王啦！咁样点落了，讲落去了。第10条好汉杨林，59岁，虽属暴君，但是伊连败800里，战甲无半的兵卒，坚持到底，将以坚强维护报仇，以双眼结束着伊一生。第11条好汉尚书图，51岁，领军有方，听信明神武文化及之言，骑怪马狐狸把战胜瓦岗，死在鬱地中的鞭下。第12条新文礼，49岁，受奸臣武文化及的摆布，摆成烈火阵，烧死瓦岗壮士不计其数，然后死在真强的眼下。第13条武文成都，31岁，一生死后。听几乎武文化及的所属，剑指一笔一卒，坚持不降，而是真强鬱地中的眼边。第14条好汉罗成之妻月英，19岁，带孤儿流浪600多里，死是伫咧找夫君罗成，以确保名节，保主的安全，一名女豪杰。第15条好汉金叔宝，30岁，尽忠。尽义尽孝，人资慨然，多愁善感，文武兼优，忍让处世，领导抗暴。第16条好汉鬱地江，29岁，探成豪迈，志忠志义志勇，抗暴到底。第17条的好汉尤俊达，29岁，多谋足智，多嘴多心，多疑贪心爱钱。坚心抗暴，尽忠不二，你敢要闹开？互相闹开就进步了。第18条的好汉听高金啊，大孝大忠大义，忠实勇敢，坚心抗暴，无力不害，三宝定瓦岗，名震天下。迄我都无写，是安怎你哪那黑白念？你无写，我甲你添一条，敢袂使上？你甲我写到17条好汉尔，对，应该是有18条啊。你甲你咩排上尾啊？上尾啊，甲上头啊，拢平平嘛，对毋对？哦，安尼我实在赞呢，大孝大忠大义，搁再诚实勇敢，坚心抗暴，无力不来，三宝定瓦岗，我名震天下，你实真敖写呢。还佫有一个捌做过贼啦，唔爱甲咩闹开了。互相闹开求进步。咱大个得要起庭啊！赶紧的回转太原见公主了。李世民率领军雄以100万人义之师击溃北汉王之军咯，真强鬱地江收受了最后的反王披风力量。武德9年，东高祖李渊先为晋王李世民改元贞观，帝和太宗，敬定律令。分天下为10道，尊高祖李渊为太上皇，册封真强为定国王，鬱地江护国王，听高金安乐王，尤俊达梁安王，徐武公为国师，并以是真强因公眼2字，专打朝中干明神，不论王亲并国策，任将处眼去施行。钦事江边回鬱地江，不论王亲与国策。若无不法干为事，即行打死无停休。文武百官加升3级，犒赏3军，大赦天下，四海升平，万民欢乐。各位亲爱的观众，多谢恁1个月来的观赏。随同演义全篇结束，下一档是9月14日播出，请甲阮期待下一档的精彩好戏。祝各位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。9月14日再会了。